第二章，生信与发愿。二，劝去疑生信。导读：佛陀教我们念佛求生西方，目的是要我们凭借阿弥陀佛的大慈悲愿力，也能够一同受用此不生不灭的快乐。到了西方极乐世界，身体是莲花化生，无生老病死之苦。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称信功德所现的世界，所以没有成住坏空的变化。这个道理即使圣人也有所不知，何况我们凡夫以世间的生灭之法去推断它，进而怀疑它呢？所有一切众生只有用阿弥陀佛的心换取自己的心，就一定能够往生净土。二十五，世间所有之物，如根身、世界，都由众生生灭心中同业别业所感召，都有成坏，都不久长。身体则有生、老、病、死，世界则有成、住、坏、空。所谓物极必反，乐极生悲，指的就是这个事实。因为在因地既然有生灭，那么在果地也就不可能没有生灭了。西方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彻底证到自心本性的佛性后，随心所现的不可思议称性庄严的世界，所以他的快乐就没有穷尽的时候。譬如虚空宽阔广大，包含一切森罗万象，世界虽然每每形成，而后又每每毁灭，而虚空毕竟无所增减。若以我们这个世间的快乐论说极乐世界的快乐是很难的，因为极乐世界的快乐你没有见到，虚空你虽不能全见，但是我们这个天地之间的虚空你曾见过改变吗？须知一切众生都有佛性，故佛教我们念佛求生西方，目的是要我们凭借阿弥陀佛的大慈悲愿力，也能够一同受用此不生不灭的快乐。到了西方极乐世界，身体是莲花化生，无生老病死之苦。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称信功德所现的世界，所以没有成住坏空之变。这个道理即使圣人也有所不知，何况我们凡夫以世间的生灭之法去推断它，进而怀疑它呢？二十六，其余法门，小的则大根不须修，大的则小根不能修，只有这个净土法门，三根普被，利钝全收。从上来说，观音、释智、文殊、普贤等诸大菩萨不能超出其外。从下来说，忤逆、十恶、造阿鼻地狱罪的人也可以加入其中。假使如来不开此法，则末世众生想要极生了生脱死，便绝无希望了。
然而，因为此法门如此广大，而其修法又极其简易，所以如果不是前世有净土善根的人，便难确信无疑。不但凡夫不信，二乘都有怀疑。不但二乘不信，权位菩萨也还有怀疑。唯独大乘身位菩萨才能彻底承担，确信无疑。确实是因为这个法门以果地觉为因地心，全体都是佛境界，只有佛与佛才能明白底细，不是一般人智慧所能理解的。见文超正编龙书净土文序。能于此法深生信心，即使是具足烦恼的凡夫，他的种性也已经超越二乘之上了。因为以信愿持佛名号，即能以凡夫心投佛觉海，故能暗中与佛智相通，暗合道妙。想要讲清楚净土修法，如果不简略陈述诸法，靠自力了脱生死的困难，此法靠佛力往生的容易，则学人不是以法，便是疑自己。如果有一丝一毫的疑心，就会因疑生障，且不说不修习，就是修习也得不到根本的利益。由此说来，净土法门怎能不积极讲求这个信字，以期深入修行达到极点呢？27。有人问，阿弥陀佛安居极乐世界，十方世界无量无边，一个世界中念佛的众生也是无量无边，阿弥陀佛为何可以用自己一身一时普遍接引十方无量无边世界的一切念佛众生呢？答：你怎么能用凡夫的知见推测佛的境界？姑且用一个比喻来消除你的疑惑。一个月亮挂在天空上，地上所有的河川都会出现它的影子。月亮有何用心要那么做吗？天上虽只有一个月亮，然而大海大江大河小溪都会映现一轮明月，甚至小到一勺一滴水中也无不各现全月。而且江河之月一人看它，则有一月对着这个人，百千万亿人于百千万亿处看它，则无不各有一月对着每个人。若百千万亿人各向东西南北行走，则月也于所行之处总是跟着每个人，不管去什么地方，远近都是一样。若百千万亿人安住不动，则月也安住不动，对着每个人。但只有水清澈宁静，月亮才会显现，水浑浊动荡就看不见了。月亮是没有什么取舍的，不出现的原因是因为水浑浊奔腾，没有办法让它的影像出现罢了。众生之心如水，阿弥陀佛如月，众生信愿具足，至诚感佛，
则佛应之，如水清月现。若心不清净，不至诚，与贪嗔痴相应，与佛相悖，如水浊而动，月亮虽然不宜万物而自当照临，而它的影像却无法显现于水中。月亮是世间的色法，尚且有如此之妙，何况阿弥陀佛？烦恼和惑业都已灭尽，福慧具足，心包太虚，体量容纳周遍一切法界呢。所以华严经说，佛身充满于法界，普现一切群生前，随缘覆感无不周，而常处此菩提座。故知遍法界感，遍法界应。佛实际上未曾起心动念有来去相，而能使因缘成熟的众生看见他来此接引以往西方，有这种疑惑的人不是一两个，因此说明大意，让大家产生正信。28，事、理、性、相、空有、因果等这一系列名相，一时弄不明白没有关系，只要肯学渔夫渔妇老实念佛就行，必须至恭至敬，诚惶诚恐，久而久之，即可夜宵至现，仗尽福高，以前的疑惑彻底脱落。到那时，佛的有无，自己的有无，入佛的门径，彼岸的确居，这些问题何待问人？若不专心致志念佛，而于别人口里讨分晓，这就如同看《金刚经》却不知实相，看净土文悉归直指却不生信心一样。因为业障在心，不能领会。如盲人看太阳，太阳固然在天空，可看需用眼睛，他看不见光明，因此对他而言，看与未看是没有差别的。倘若眼睛恢复光明，则一眼就能看见太阳了。念佛一法，就是复明的最切要法。想要见实相之相，应当竭诚修此法，必有大快于心的时候。想要亲见真我，非大彻大悟不可；想要正果，非断惑正真不可；想要圆正，非三惑全尽二死永亡不可。若论真我之所在，则阁下的长劫轮回及现今的唯理质疑，都成真我之力而为之。因为背觉合尘，所以不得真实受用。譬如眼若达多的头，衣服里的宝珠，从一开始就没有丢失，却妄生恐怖，妄受穷困罢了。29，众生习气各有所偏，愚者偏于平庸低劣，智者偏于高高在上。如果愚者安于平庸，不杂用心，专修净业，此生一定获得往生，这种愚是智者也赶不上的呀。
如果智者不因为有知识就骄傲，还是修习这个凭借佛的慈力求生净土的法门，这就叫做大智。倘若自视己见，藐视净土，就会从劫至劫沉沦恶道。想要再赶上这个时候的渔夫，没有一点可能了。那些深通性相宗教的人士，我确实也很爱慕他们，可不敢依从他们。为什么呢？因为就好像是井绳太短，打不着深井里的水，只小不能包住大的东西一样。并非说一切人都需效仿我这样做。然而，如果与我一样卑劣的人，又想要学大通家的行为，想要净直妙悟自心，掀翻我佛如来念佛的教诲，我恐怕此人大通家做不成，反而被老实念佛往生西方的渔夫渔妇所怜悯。这难道不是弄巧成拙，想腾空高升，却反而掉入深渊了吗？一言以蔽之，就是自己要仔细观察自己的根基罢了。三十，当今之事，即使是已成正觉的古佛再示现，也绝不会在敦伦尽分以及注重净土的法门以外另外有所提倡。即使达摩大师出现于此时，也会教导大家修习这个依靠佛力的净土法门。时节因缘，时为根本，违背时节因缘，就如冬天穿葛衣，夏天穿皮衣，饿的时候饮水，渴的时候吃饭一样，不但不能益人，而且还会害人。三十一，善导大师是弥陀的化身，特来示现专修净土。他担心修行人心智不定，被其余法门的老师接引走，就一一叙述，说假如初果、二果、三果、四果圣人以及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菩萨，甚至十方诸佛尽虚空变法界，现身放光，劝舍净土，另外说殊胜妙法，他也都不肯接受。因为他最初发愿专修净土，不敢违背自己的初愿。善导和尚早知后人这山看着那山高，没有一点定见，所以如此劝说，以死尽斩转起目的狂妄投机之心。三十二，从前有一位大智律师，深通台教，戒律清净，行愿精纯，志向广大，唯独对于净土不生信心和向往。后来因为大病一场，才知道过去不对，继后二十多年手不释卷，专研净土，才知此法利益超胜，于是就敢在一切人前趁性发挥，没有一点恐惧和害怕了。三十三，善于受益的人无处不能获益。鸦鸣鹊噪，水流风动，无不指示我们的本有天真。禅宗所谓祖师西来大意，
何况我印光的文钞，文虽朴实，可所解说的都是佛祖现成的话，只不过取其意而随机变通来说，难道是我印光所杜撰的吗？我印光传言一语，只是为了让出机易于明白罢了。虽然是为了出机，然而我这样做就是希望表明，即使修学到了极处的人，也不能舍此法门而另外修别的法门。34，末世凡夫想要证得圣果，不依靠净土法门，都是狂妄。参禅纵到明心见性、见性成佛的地位，还是凡夫，不是圣人。我印光非常平庸，无学问，只死守念佛一法，不随经教，善知识、语言、文字所转。你若肯信，就从意下手，意成就的念佛法门上着力。35，彻祖、省祖没有留下多少著作，也是他们的心愿罢了。他们道德的优劣，本来就不能用著作的多少来定。古今有示现于世间，言教不多，没有留下著作的法身大事也很多很多，怎么可以在这个地方产生疑心呢？须知我们想要了生死，需要了解的东西实不在多，只要以真信切愿念佛求生西方，就已经足够了。即使让你读尽大藏经，也只不过是为成就此事而已。第二章，生信与发愿。二，劝去疑生信。36，今为你寄安世全书一部，希望你在无一十七世为士大夫身这一段的注释及阐述中，以及万善仙姿、欲海回狂、西归直指各书的问答辩惑处详细言阅，才不至于自己把自己当作无根之人。如果认为人虽暂活几十年，一死便消灭，什么也没有了，持此观点者，难道不是可怜到了极点吗？如果知道生死而神不灭，那么人的寿命何止天长地久？如果肯修持求生西方，则尽未来际做一切众生的大导师，难道这不是大丈夫吗？37，凡有心者都能成佛，怎么可说盲聋喑哑之人不能往生？佛说的八难中有盲聋喑哑，只是说他们身体有残疾，难以入道罢了。如果他们能够专精念佛，虽然是聋子，不能听经及善知识开示，瞎子不能看经，但对于念佛究竟又有什么妨碍呢？音者无声，哑巴不会说话，只要能心中默念，那他们也可以现生亲得念佛三昧，临终直登九品，怎么可以说这些人不能往生？与其他人一样，这些人若不认真念佛，则不得往生，并非这些人虽念佛也不得往生。
至于残废、缺手缺脚的人，与这些盲聋喑哑的人情况相同。盲聋喑哑之人不能往生的这种说法，是因为误会往生论记所引起的。记说：大乘善根界等无机贤明，女人即根缺，二乘种不生。这是说西方极乐世界是大乘善根人所出生和聚会的世界，绝对不存在可以积毁贤气的名字。下面即列出积贤的对象数种，如女人、六根不具足的人，以及声闻、缘觉二乘种性的人。所以记中说的女人即根缺，二乘种不生，是指西方极乐世界没有女人，六根不完足的人即小乘人。西方虽有小乘人名字，但都属于发大乘心的人，绝无不发大心的声闻缘觉人。并非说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修行的女人及六根不全的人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无智慧的人误解为这些人不能生西方，这是大错特错啊。38。从前西域戒贤论师德高一世，道镇四天竺国，因为前世业障的缘故，身患恶病，痛苦到了极点，不能忍受，想要自杀。正好遇见文殊普贤、观世音三菩萨降临，对他说：你在过去劫中多次做国王，恼害众生，应当长久堕落恶道，因为今世你弘扬佛法，所以用这种人间的小苦消灭长劫地狱的痛苦，你要忍受。假使不明白宿世之因，人们就会说戒贤不是得道高僧，或者就会说这样的大修行人尚且得这样的惨病，佛法有什么灵感与利益呢？倘若是造恶的人，现在得了福报，人们也会产生这样的邪见。不知其中都有前因后果，即转后报重报为现报轻报，或者转现报轻报为后报重报等的缘故，种种情况复杂不齐。39。佛法大无不包，细无不纳。譬如一场大雨，普润万物，花草树木欣欣向荣，修身齐家、治国亲民之道，在佛法中无不具足。古往今来，文章盖世一时，功业显赫，名震宇内的人，与那些至孝的仁人千古受人敬仰。可一般人仅仅知道他外在的事迹，而没有追究到他的根本。如果详细考察他的来龙去脉，那么就可以看出他的精神气节都是由学佛培植起来的。其他的不必提起，暂且就说阐明发挥圣人心法的宋儒，尚且凭借佛法来作为楷模和规范，何况其他的人呢？只是宋儒气量狭小，想要后世人说圣人心法是他们自己的智慧所创造的，因此
故意说一些辟佛的话，实际上是掩耳盗铃。自宋、元至明，没有不是这样的。是尽心考察，谁不取佛法以自益？至于讲静坐、讲参究，是佛法用功的发现处。临终欲知实质，谈笑作事，是他幕后的发现处。这样的各种言语、各种事迹，记载在理学传记中的不一而足。难道学佛就给社会带来忧虑吗？四十，释迦世尊善于治病，善于治疗众生身心等病，善于使天下太平，人民安乐。什么是心病？就是贪、嗔、痴。既有此病，则心不正，那么追逐忘情、违背天理的念头就会膨胀起来。此念既起，一定想要满足自己的欲望，那么杀、盗、淫等坏的念头很快就会变成各种事实了。所谓由祸造业，由业招苦，经过微尘那么多劫，也没有了断的时期。如来怜悯众生，根据众生的病为之下药。如来对众生说，贪嗔痴心不是你的本心，你的本心圆明净妙，如一块干净的明镜，完全没有一物在里面。有外物当前，没有不全部都映照出来的。物来不聚，物去不留，守我天真，不随物转。自心迷惑，追逐外境的人就叫做愚夫。远离尘垢，返回觉性，便进入圣流。人们如果知道了这个道理，心病就会治愈了。心病治愈了，身病就无根了，即使外感寒热等症也没有危险。心既正了，则身随之而正，因为既然没有贪、嗔、痴的情念，怎么还会做杀、盗、淫的坏事呢？人人都这样去做，则人类与万物一视同仁，又怎么会有争地争城、互相残杀的事发生呢？因此，古代聪明睿智的王臣无不崇奉而护持佛法，因为它能治天下于未乱之时，保国家于未危之际。不知不觉就在潜移默化中让天下太平了。四十一，须知一句阿弥陀佛，只要坚持念下去，持之至极，成佛尚有余。难道还能说念弥陀经、念佛的人便不能灭定业吗？佛法如钱，在人善不善于用。你有钱，那么有什么事不能做呢？你能专修一法，有什么要求不能得到满足？岂区区持此咒、念此经，就只能得此功德，而不能得其余功德？